就我一个朋友，他是富二代，但是那种传统产业的富二代。所谓传统产业的富二代，是说其实 他家里有钱，但是他自己身上也没有多少钱，他可支配的金额其实也不多。所以他常常出去交女朋友的时候，他就是说，哎、欸，我一个月给你五万，那我们在一起这样。他就用这个，他就无往不利，因为对一般女生来讲，三万、五万、八万这种，他觉得已经是很棒的嘛。结果有一次，这个男生就喜欢上一个女生，他也是跟他讲说，我一个月给你三万或五万这样。女生说我可以跟你在一起，但你这钱我觉得不够。嗯，然后男生就觉得很惊讶。那女生是个做外拍小模这种很多嘛。嗯，后来女生就说，因为我也蛮喜欢你的，那我实际跟你讲我真正的职业在做什么。那男生就说好，你跟我讲。他就说，你陪我看这个网站。所以他就陪他看了一个 Sugar Daddy 的网站，就是找包养的包养网站。然后两个人就一起在看说，这个客户他开三十万包我。另外一个客户开六十万包我，可是这个客户开六十万的可能是已经六十几岁的，然后他的背景是什么？可能是什么建筑商或开发商什么的。他们就去讨论说，那我要选择哪一个客户来跟我交往会比较好？男朋友为了要跟他在一起，甚至也就同意了，然后两个就这样交往了一阵子。可是呢，这女生在交往的期间，她就会说，她就后来就是我朋友口述跟我讲，她就说，这是有一些职业的，不能说伤害，就是。当女生跟男交了男朋友的时候，她就没有办法去做好那方面的事了。嗯，你听懂我意思吗？就是可能这个五十万包养的，本来一个月做四次，她忽然就意兴阑珊，就可能这个月都不跟她做了。嗯，那这个月都不跟她做，她就五十万就没了，所以一个月就少掉五十万的收入啊，一个月就只有男朋友给她五万块的收入。可是她跟男朋友在一起很开心嘛，但过了一两个月之后，她就发现不对，因为她这个男朋友为什么会接受她做这件事情，是因为这女生跟她说，我有一个很远大的梦想，我要开一个很大的民宿，可能在花莲。或在宜兰，那因为 我很喜欢你没错，可是你给我一个月五万，我觉得不够，我要存多久我才可以做到这么大的事情？所以我去做这件事情，你愿不愿意支持我？男生是因为听到他有这个梦想，所以男生这样男生会同意，男生就支持的，好怪、啊。可是起步做多少？可是你看他跟他在一起之后，他就不去做那个事情了。可是因为这样，他就损失了一个月可能五十万，甚至上百万的收入。嗯，然后过了一阵子之后，这女生就觉得不行，这样下去我的没有办法达到我预期的目标。嗯。所以他就跟男生说，我必须要再回去工作。于是再挑一个客户，他又找了一个五十万的，又接了。那男生又会开始心里会不对劲啊。所以两个人就这样拉拉扯拉扯拉扯了一两年。这女生现在快三十岁，她从十六岁开始就做这个。哇、哦，那存不少钱、啊。存不少钱，对。然后后来两个还是最终还是分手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女生哦，我判断了、啊、一辈子不会幸福啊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看到那种。啊、我要出去做在风月场所，然后、啊、要养家，然后有老公养老公，老公到最后都觉得你很脏啊、嗯。虽然他付出很多 哦，他其实那只是把他当工作、哦，可是老公就最后都不接受。对，心里都会有疙瘩、啊，疙瘩很疙瘩 啊。所以每一次那个女生要出去接客人，那等同是要做生意。对，那个老公就开始酸她，开始笑她，甚至于打她。没有错啊，所以。这个男生后来跟他分手之后，我觉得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他后来就不会再拿，比如三五万块说你要不要跟我交往。他认为就是感情应该是要彼此互相喜欢，他不会再拿钱去交换感情。我觉得也让他学到一课，是不是女生不要讲钱，男生会比较喜欢？肯定是这样子的，肯定是因为，我觉得年轻男生如果你跟他讲钱，他会觉得自卑。可是当比如说到我们四五十岁，我们可能有一些积蓄或有一些资产的时候，你跟我讲钱，我会觉得你是要我的钱。所以不管你在哪个年龄带，你跟男生去开口提这个钱，都会让人家觉得这个不单纯。对。